我们看一下为什么你讲国家企业、国家企业、国企、国企啊？因为事实上，从2016年啊，全球的主要国家当中啊，政府跟国企，我们先切开来，就是中钢的债务到底算不算中华民国债务？中华电信的债务到底算不算中华民国的债务？这是两回事哦。所以，我们先把中华民国债务跟国家债务来分清楚啊。因为事实上，从中央加地方啊，中国目前从财政部、大陆财政部公布的数字啊，中央国债。中央欠债务是12.01兆，地方的债务截至2016年年底，包括了2014年以前的地方融资平台，加起来是15.32兆。所以中国的政府债务，就是中央加地方，是27.33兆，相对于它的 GDP 70兆左右，我们看到其实它只大概46%左右，就中央加地方。这个比例比台湾还低啊！不要说跟意大利、跟日本比啊，日本的政府债务占 GDP 比重已经高达2倍，意大利是1.5倍，英国、法国都高达1倍之上，甚至美国中央、联邦加地方的债务基本上是 GDP 的103%，也就是大陆的2倍还有多。可是为什么穆迪要降评呢？那主要就要看另外一个结构，就是因为除了政府的负债之外。这个世界还有三个部门，包括了企业部门，包括了家庭部门，那还有政府部门。所以政府部门负担真的很低啊。我们看这个表格是从1996年到现在的发展啊。事实上，政府的负债比例真的很低，家庭的负债比例也不太高。虽然这几年房地产大涨啊，导致家庭部门的负债因为房贷的关系占 GDP 的比例开始升高，可大家最关注的就是这些。企业的负债比例啊，我们再往下做观察，就诚如刚刚万明哥所提到的，这边是日本、加拿大、法国、英国、意大利、美国、澳洲跟中国大陆，以总债务占 GDP 的比重，中国是237.6%，其实跟美国差不多，美国的总债务占 GDP 比重是255.7%。可是我们从结构做观察，我们就把美国挖出来，把中国挖出来做观察。中国的负债主要是在企业身上，那什么企业？就是国企身上。美国的负债主要是在政府跟家庭身上，所以就出现了一个完全不同的结构。美国的负债政府扛很多，那家庭扛很多，企业相对比例比较低。但中国的负债是家庭、家户单位、消费者没有负债，政府负债更少，所有负债都在企业，尤其是国企身上，所以这形成一个结构的不同，所以也是大家指控，哎，中国是用国家力量来扶植企业。居民，我们观察啊，因为这是穆迪的降评，刚刚万明哥是用正面解读，刚好用外部的压力来促成中国最近内部的金融改革、去杠杆、监管也好。可是我们从这个穆迪降评，还是要正视到底中国的风险多大，尤其啊，虽然你不高，可是你失衡。高明，你懂意思吗？你不高，可是你失衡，这个失衡问题很麻烦。对这个但穆迪降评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国家主权的信用平等哦，当然这个大概分成几个角度来看的哈。那第一个当然是阴谋论哦，就是这个刚刚万明哥讲的，从正面解读是。但是我们这边大概提另外两个阴谋论啊，第一个，中国目前要做债券通，对。那如果说这个地方你把它调降平等的话，其实它的。这个成本会迅速拉高，对。而这第一件事，你刚好在这个时间点是。那第二个时间点是什么？就是说在2011年，债券通就是我们前几天上礼拜做过节目嘛，对，就是开放全球的投资人可以透过香港平台买中国的债券。对，那现在来看的话，因为国家一定这个全球一定不会去看大公信评，对，那 Triple A 那个不会看，他一定看这个三大信评公司。是，所以呢，这个穆迪这一枪啊，其实有点打中中国的要害了。对，就你刚好要发。这个债券通的时候，我开始降评哦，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在2011年那时候，穆迪有出一篇报告，就号称红旗报告了。嗯，那个红旗报告就说啊，他讲中国大陆的企业如何如何哦，就新兴市场的一些企业，要以中国为例。那出这篇报告以后，造成一些公司啊下跌6%到15%不等。是，所以在2015年的时候，中国的证监会针对穆迪罚款2300万元。是，然后2016年就去年上诉，上诉呢，这个虽然说还是败诉，不过从2300万调到1100万，所以穆迪啊，今年又去上诉，对，哦，那上诉可能结果之前先把它调降平等，是，这个狭怨报复啦，是。那去年来看其实去年就调降啦，对，只是说去年是调降负向，
嗯，哦，那今年是直接降一级。对，这个降一级啊，从 Double A 降到 Triple， 这个 Single A， 这其实威力很强因为就等于说我们是升学班嘛。其实视光以前升学，我跟你讲，我就讲我自己的例子，我国一是全校的最资优班，可是我考的二十几名，就是在班上班40个学生，我二十几名嘛，刚好在中间。那我就是在最绩优班的，就是 Triple A 的中间，有点偏负向。我也不客气的讲啊，因为关系不太好，所以我真的被换班。二年级啊，国二手就被换班，换到了一般升学班。他不是 A1 班，他是 A2 班，还是升学班。可那种感觉很糟糕，你知道吗？为什么？因为你从 A1 班同学歧视你。哎呀，世光，你看吧，二十几名不用功吗？被踢掉了，踢到隔壁班去了。我跟你讲，这幼小的心灵从此就受伤了。为什么？因为关系没做好，这真的哦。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二十几名，后面没降到 A2 班。为什么我二十几名降到？因为我是老师心目中的负向，所以降到了 A2 班。从此之后，人生就变成黑白的。所以这个感觉一样，中国从 A1 班现在降到 A2 班。这目的就是那个老师，你就调班，以后建中美女就跟你无关的感觉了。对，那这个其实我们一般性评我们是宁为牛尾不为鸡首了哈。这个一般我们说宁为鸡首不为这个牛尾，事实上性评要相反哦，宁可这个 Double A 的后面，也不要 Single A 的前面。对，那你至于说这个 Single A 到底影响多大其实现在大家这个全球大概对于这个债务的这个信用平等的部分，有时候也不是这么真的很 care 了。是，你知道在雷曼之前他出事之前，他也是 Single A 啊，他也 Single A， 只是他好像 Single A minus 啦，是，他不是 Single A plus， 所以这个有时候看到信评也不要太相信。是哦，那有些信评当然这个跟政治力有关。另外一部分为什么调降？我们刚刚提到两年调降嘛，去年是变成负向，今年是直接降一级哦。那过去来讲，其实他预估今年。以目的的预估啦，就说各个等级啊，像Triple A 的部分啊，今年的国家债务占 GDP 的比重，大概会小幅增加，从 38.8 降升到了 39.3。对 ，Double A 啊会从 11.7 啊拉到39。对，那另外 Single A 会从 25.4 拉到 41.9。是，那中国刚好今年国家债务占 GDP 的比重大概是拉到这附近。是，所以他把它调降，可能有一部分是这个理由。那美国早就抄表了啊。对，所以呢，这个有政治力的关系嘛。美国早就该降平了。那就自己，因为你如果降平的话会被罚款，像目的像标普一样。对对对，所以呢，这个就那如果像这个 CAA 的部分哦，这其实它这个。国家占 GDP 的这个比重其实是大幅的拉高，这其实后面是更恐怖的啦齁。那为什么调降？当然分几个理由。刚刚世光已经提到齁，就企业债的部分占 GDP 比重是非常高，太高了。对，那我们稍微看几个国家啦齁。如果以这个过去这一段时间来看，从2000年、2007年到2014年来看，其实当然这是包含各个部门齁，包括这个企业部门，包括家计部门，还有政府部门齁。那这个是它的一个成长，但是大幅的一个拉高啦，从2000年的 121%，2007年158%，那个时候后来就开始大幅的增加嘛，因为制造铁公鸡，对，制造铁公鸡。那现在来看，我们跟不同的国家来做比较，像大陆的部分哈，这个最前面就是家计部分，它最少是哦。那另外一个部分，这就是企业的部分哦，125%，国家部分不高哦。那金融占这个金融负债占 GDP 的比重哦，这个也是相对是还好啦。对，那如果说美国来看，美国刚刚世光已经提到说，企业部分占的比较低，对。那国家占的是比较多，对。那因为中国大陆如果说它很多国企的话，理论上来讲，这有一大块应该要切过来，变政府债务，对，变成政府债务。所以如果说我们把这两个相加了，这样好像感觉比较公平一点点。对，如果美国的这个企业债加政府债的话，大概是150%到160%占 GDP 比重，中国大概170%到180%，确实是比较高。对，那另外的部分呢，像这个澳洲的部分，它是家庭部门的这个负债很高。加拿大也是，对，这个很高的，目前都是房地产泡沫，对，所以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说，每个国家发展状况不一样，包括韩国总负债也非常高，对，这个是没办法。韩国我们这边的数字，我们看这边韩国的总负债基本上压在企业身上，这个企业压力很大，政府压力很小，所以基本上韩国还有家计部门，家计部门也很高，有家计部门非常高，都是房地产有泡沫的，对，所以这个后面要注意一下。那这个其实如果说我们按照这个角度来看如果说目的要去降平，你不应该是去降国家主权债务平等，你应该降企业的平等。可是就一网打尽啊，因为国家主权平等调降之后，所以它如果你能够假设我们把它合理解释，就是说因为你有很多是国企，所以我把它加到政府部门。是，但是理论上来讲，如果我把它当作单一企业，你应该是降企业，因为它负债很高，降企业的平等，不是降国家的平等。是，这是有点这个有失公允的哈。那当然，如果说在企业调降以后呢，但这个目前来看，其实中国大陆本来就积极在做去杠杆的动作，尤其呢企业占负这个 GDP， 企业负债占 GDP 比重这么高了，过去的经验来看，
其实中国大概面临到一个很大的拐点，所以中国最近也在做一些去杠杆的动作。那包括呢，有一些是最近这两年不是以债转股吗？对，那其实就是去杠杆嘛。对，那为什么这样做？我们看一下过去的经验哈。这个是从1980年来以来哈，那大概有几个主要国家，它的企业负债占 GDP 的比重。那我们归纳出来，大概接近200，像这个位置是200嘛，大概来到200就相对的高点，是哦，就会开始往下降。像日本大概是200多%开始慢慢往下降。对，另外呢，这个是泰国，泰国有一段时间这个亚洲金融风暴的时候冲起来嘛，对，哦，那开始又往下降。那这一条的话是这个西班牙，西班牙是到200多开始往下降。对，那中国在这一段时间呢快速的增加，那目前已经到200的水准。对，所以可以看得出来，其实中国大陆最近刚好。这个本身也是要做一些产业结构的调整，那也在做这个积极的去杠杆。但你说这个目的这件事情啊，刚好不会让你有喘息的空间，是因为其实中国不怕改革快，对哦，全世界最不怕改革快就是中国，是中国可以直接禁止，没有什么缓冲期，所以其实在台湾还算蛮幸福的，是很多都有缓冲期，这可以好好思考一下。